他被孙俪捧红，却奉子成婚，坐月子被施暴，27岁撇下儿子离世。娱乐圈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光鲜亮丽，也有人比我们过得要惨。在娱乐圈有很多的明星，年纪轻轻就因为种种原因而结束了自己的生命，不禁让人感慨。果然是自古红颜多薄命，今天我们就说说这颗稍纵即逝的流星，她就是宋问飞。宋问飞凭借着名作家海岩的作品《舞者》一炮而红，因此宋问飞还获得新浪2008网络盛典年度新人奖项。他在剧中的表现就如同海岩对他的评价那般惊为天人，海岩极度夸赞他，赞赏他的容颜和精湛的演技。宋问飞在18岁的时候就开始进军娱乐圈，当时接的最多的就是拍摄广告，也算是踏入娱乐圈人。原本这个角色导演是要求让孙俪来出演，而孙俪因为档期已满，因此就给了宋问飞。也可以说是孙俪把他捧红了，不过这也靠他在剧中的完美表现，剧中的他非常的洒脱，将这个角色饰演的淋漓尽致的深入观众的内心，从而走进群众们的视线里。他曾在采访中表示，他这辈子最应该感谢的人就是孙俪。在2010年，宋问飞与比自己小4岁的李达安奉子成婚，从此渐退娱乐圈，但是在结婚以后本以为能给她幸福的老公却成为了她的噩梦。婚后老公多次对她进行家暴，甚至连她怀孕的时候也不放过，经常因为一点不开心就对宋问飞大打出手。即使如此，宋问飞也没有选择放弃孩子和老公离婚。生下孩子后，因长期受到殴打，宋问飞的身体大不如前。她当时刚生完宝宝，她为了躲避老公的家暴，就冒着严寒逃出家到朋友那里。就是这次让她身体受冻，落下了子宫肌瘤的病根。这还不算绝望，李达安更是以各种借口骗走宋问飞200万积蓄和所有车子，忍无可忍的他只能选择离婚，并为了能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打官司，直到去世前一个月才打赢。在2012年拍摄《招赘》期间，宋问飞知道自己患有癌症，但为了不耽误剧组的拍摄，错过了最佳治疗期，导致癌细胞扩散了。尽管全力救治，也无法挽回了，最终香消玉损，留下了刚刚1岁半的儿子离开了人间。那年的宋问飞只有27岁。就如海岩所说的，老天公平的太苛刻了，给了她美貌就不多给生命，她的不受是一种红颜薄命。